曾经跟着小智一起带着皮卡丘从真心镇出发的我，直到现在依旧喜欢着宝可梦。对我来说，购买宝可梦游戏是投资，投资有赚有赔，可能这次被骂爆，下次可能被赞爆，但至少可以让老朋友再度过下一个25周年，让我跟孙子有相同的话题，不会成为历史的回忆。嗨，大家好，我是易曼。宝可梦珠子在2022年11月18号上市，会在3天休假干的30小时破关，玩得好开心啊！这才是宝可梦世界。虽然心中百感交集，有好有坏，只是没想到评价两极，尤其是缺点的一方攻势颇强。某些与我的看点相同，以下整理5个缺点、5个优点以及游玩的心得，跟大家无雷聊聊。强调一下，这是我的心得，并非引战。第一，画面。首先，在画面的呈现上，感觉宝可梦的建模、角色捏眼都不错，但是建筑物、花草树木、光影的贴图有时就会莫名的跳动。远处看没特别注意，就感觉还行，可是仔细看会有点糊。在大锅湖的下雨特效导致画面卡顿、破图，甚至还未掉入异空间，真是太神奇啦！这家本作的建筑场景很多，可是能进去参观的室内场景却没有几间。少了民宅翻箱倒柜跟 NPC 闲聊的过程，就是单纯地图开放的开放世界。而能进去的场景，例如道馆、餐厅等等，切换场景时会有种停顿感，还遇到一次闪退的状况。幸好身为20几年的老粉，手动存档已经跟呼吸一样习惯，没有被阴到啊。也许之后的更新档会优化吧，毕竟2017年刚出旷野之息时，初期的优化也不好，后来更新才慢慢调整的。再说说宝可梦的体型。忠实的还原原始大小，可是有些太小只还会被草埋没，连使用电视玩都会看到脱窗，更何况是掌机玩家会玩到瞎掉吧。有时候骑车路过甚至会撞到而进入战斗，逃走后又马上被野怪碰瓷，甚至一连好几次，真是有够烦。此外，色尾宝可梦出现时并不会像阿尔宙斯那样出现音效，某些的色尾又不够明显，非常容易错过。整体的流畅度来说，无法以主机性能当借口，毕竟萨尔达异度神剑的特效不见得比较少，但体验上却有明显的落差。也许 GF 社可以找外援协助，例如风花雪月、灾厄启示录，就与光荣合作，让玩家的体验会比较舒服一些。第二，剧情。整体的剧情可说是可圈可点，对 GF 社来说，做好剧情不难，但开头的剧情就有点冗长，并且无法自动播放跳过。虽然可以调整文字速度，但感受上还是有点冗长。若有语音的话，至少感受好一点，最少也要像林克那样叫几声。其中我觉得最可惜的还是骑术的部分，明明都有宣传的影片了，但剧情都不给个语音意思意思。细菌电网捕捉你的眼睛，谁在骑术？是我骑术。早晚哈喽超。第三，对战。本作的对战视角没有像阿尔宙斯那样的自由有趣，对战野怪也很难切换到满意的角度。若遇到高低差，甚至看不到对方，仿佛在对空气战斗，倒不如使用传统固定视角。而且既然野怪可以转视角，为何馆主四天网又无法转？这双标啊！而在每一区的宝可梦中心都会有个大叔询问，达到5个训练家可获得奖励。但各区的界限难区分，虽然有认真探索，也不难找就是。不过建议能够标示训练家的位置会更好，不然差一个会找到吐血啊！在天星队的决战中，需要击败30只宝可梦的条件毫无难度，若时间缩短成3分钟，会比较有挑战性。也许是考量到新玩家吧，才设定这么简单。最后是道馆的等级问题，若能够依照徽章的获得数，浮动馆主的等级会比较好玩，才能更自由的挑战道馆，不然跑错道馆就会变成10级挑战40级，或是中期的等级高出馆主许多，变成猎杀馆主的状况。4. 换装系统。换装真的很可惜，因应校规只能穿着制服，其他能够更换的就只有配件，难得捏脸做出专属的角色。可是这个世界玩家不能选择裙子，唯一的裙子只有医护老师穿的那件吧，估计是怕自由视角看到小裤裤吧。毕竟宝可梦还是全年龄向的游戏，对比之下，剑盾的换装就相对有趣，可以客制成火属系、幽灵系、超灵系等等。希望 DLC 能出更多的衣服搭配。第5，功能面。首先，动作有蹲下、潜行，却少了阿尔宙斯直接丢球的乐趣。也许能调整成一球捕捉失败，造成宝可梦产生戒心，便直接进入战斗，也能让捕捉更加多元有趣。而捕捉完的宝可梦会进到盒子，
可是盒子切换读取相当的慢，当捕捉的宝可梦越多，要找起宝可梦虽然可以搜寻，但每次切换盒子都会读1秒才会显示宝可梦，有点麻烦。本作的地图功能在刚游玩时不知道蘑菇头可以固定朝北，看完地图还是会迷路，后来习惯地图朝北，直接设定目的地后，就会发现关地图后角色会面向目的地，比较不会迷路，但新增的小地图却无法固定朝北，这点有点可惜。最后就是拍照的功能居然无法在室内，以及最终站却无法跟魔王拍照使用，只能选择截图的方式。自由探索，生态完整。还记得阿尔宙斯刚出来的时候，一堆人说很旷野之息，但我觉得比较像魔物猎人。毕竟阿尔宙斯在进入各个地区，仍会切换地图进入读取画面。而这次的宝可梦主旨不但延续阿尔宙斯中宝可梦的真实生态，充满探索自由的开放地图、城镇、野外，无需读取切换，有种去走吧，我把所有的财宝都放在那里，去写出属于你的故事，这才是真正的宝可梦世界，可说是历代最棒。仿佛回到童年，看到动画版小智从真心镇出发，沿路遇到的宝可梦，有爱睡觉的、经纪人的、程序简短的，也有好战主动找麻烦的，甚至揍了他老爸，小朋友就会害怕冒汗的，并且朝着水中丢宝可梦，只有水系的宝可梦能够自由的游来游去，路上的宝可梦只能跟阿尔宙斯一样乘坐游泳圈，无聊时能探访帕迪亚10大美景的风景区，这些设定真的做得很细节。不止如此，其生态的完整总会在我前往道馆的路上卡很久，一路都在抓新的宝可梦，并且认真探索，跑完地图一圈，几乎能够抓完所有的宝可梦，包含特殊进化、最终进化的都有，某些还能透过路上的钛金洞捕捉。而且这次的图鉴，每只宝可梦都有美美的沙龙照，让我不禁想起最早接触的黄版，路上连一只皮卡丘都遇不到，身上的还不能进化，在当年无法跟朋友交换的状况下，图鉴永远及不及雷丘。而野外的宝可梦延续的鸣雷的优点，不用读取画面直接进入战斗，同时鸣雷的好处也是减少旧版宝可梦在按雷时被拉达波波烧鸟的过程。又要再提一次，设为宝可梦没有音效真的是太考验玩家的眼力。而在地图探索能收集宝可梦的素材，使用招式机、进化石、薄荷等道具，跟校长说的寻宝相呼应，增加探索寻宝的乐趣，也不用担心离目的地太远，随时都能够将采过的点变成飞行点直接传送，省事许多。最重要的是，历代烦人的 NPC 拦路，这代也变成被动对话才会触发，真的是一大福音啊！第二，3条路线。一切都是从校长说的寻宝开始，不止于传统的道馆战，剧情明确的给出了3条路线，让新玩家比较有方向，从剧情中也能学习属性的对应。同时寻宝这个主轴不仅仅是跟玩家告知，而是连同剧情中的尼莫、派帕、天星队等人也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宝物。而尼莫给我的感觉就像是宝可梦版的西索，不断的表示我要对战。在这次道馆战前的小任务也相当有趣，不再只是进去战斗，虽然小任务结束后还是战斗。其中天星队的反败霸凌设定是现实校园中容易发生的状况，也许能够让小朋友在游玩中发人省思，可能吧。而派帕的传说之路更让人泪腺满满，不管哪条路线的人物刻画都是生动有趣，尤其是令人印象深刻的电系道馆奇术，真的太可爱了。不得不说，完成挑战后最期待的就是可爱又有互动感的合照。直到1周目结束，完成整段旅途，与伙伴的羁绊感也比起剑盾更好。可惜4天王没有合照，也少了登名人堂与宝可梦的合照。整体来说，剧情 GF 色真的点好点满，更加的精彩吸睛。没有剑盾制式化的跟着剧情走，比较不会玩到睡着。第3，钛金战。作为本次新增的钛进化系统，开场的动画音乐相当热血，同属性的钛进化会有2倍的伤害，若不同属性钛进化也能 1.5 倍伤害。对于多属性弱点的宝可梦，钛进化后变成单一属性也会降低弱点，并且不同于 Mega 系统单独强化某几只，而是延续立招式集聚化的模式，让每只宝可梦都有机会上场。毕竟到第9世代累积1000多只宝可梦，每只都有喜爱的玩家，若能让培育的宝可梦上场一战，肯定玩得更开心。同时避免对战环境都使用相同宝可梦的状况，让我更期待起 DLC 或开放 Home 之后，将最喜欢的8大蝶带到珠子钛进化。而钛金洞的对战也相对于剑盾的集聚洞快速许多，不再需要等待别人出招，并且在胜利后能捕捉比较强或稀有进化的宝可梦、稀有素材等，可说是历代最佛心啊。第4，降低难度轻松培育对战。
不止培育的素材可以透过钛金洞取得，也能在刺青镇拍卖或路边捡到进化石、进化道具、培育道具，大大降低农的时间，甚至使用氪金力量，让宝可梦后天整形成对战角，提升玩家入坑对战的意愿。若想要遗忘招式，不必再收集新之鳞片，直接点同行宝可梦即可回忆招式，甚至曾经连锁生蛋才能遗传的复古，这次只要野餐携带模仿香草，等宝可梦睡醒就会学会。突然觉得以前干嘛浪费那么多时间培育。第5，好用的功能。开局的捏脸功能，脸部的细节都能调整，连眼下至雀斑、猫嘴都有，不但能做出属于自己的专属角色，连进城市的美发店也能找到新的发型。传统的跟随功能最早从黄版延续下来，但仅是好看，完全没有用处。而这次的跟随，仔细观察宝可梦，会发现苍嫩艳鬼是个急躁的孩子，冲来冲去的。巨锤蛋就是可爱的妹妹，慢条斯理的散步，也有可能是锤子太重，腿太短吧。而火煮海豚应该是同一个模组，当跑步停下时，都会冲到你的面前停下。若是觉得进战斗练得麻烦，也能使用 Let's Go 自动对战，刷经验干素材，但没做得很好，常会出现发呆的情形，有点可惜。除此之外，还沿用同行队伍一起升级随身带盒子的功能，节省来回宝可梦中心的时间。连线游玩功能可以让朋友加入，4人一起在帕迪亚地区冒险拍照打卡打钛金战，不再是单机各玩各的。限定的宝可梦也能通过不同的版本连线游玩，抓到另一版的限定宝可梦，真的是一大福音。野餐的功能类似于剑盾的录影，能制作三明治、生蛋、洗澡、拍照等加深与宝可梦羁绊的有趣功能。若在野餐等一下，还会看到宝可梦的睡脸，相当可爱逗趣。制作出的三明治也有各种效果，加速生蛋遇到色尾的几率，真的是方便许多。最棒的还是拍照功能，能搭配多种表情在各处旅行，跟宝可梦拍照留念，留下属于自己的冒险回忆。心得：如果当你问我这一代适合入坑吗？我会告诉你，非常适合新玩家入坑，不论是喜欢剧情、探索、对战的玩家都相当适合，尤其是喜欢对战的，可以节省许多时间培育出对战的队伍。这次的钛金化也能让每一位训练家都能将喜爱的宝可梦带出场。若曾经有接触宝可梦系列游戏，会发现每一代都有改变，像挤牙膏般一点一点的尝试，明明大可维持传统模式的玩法，凭借着宝可梦的知名程度，相信玩家依旧买单。但 GF 社却选择在宝可梦珠子持续挑战创新，改变玩家对传统玩法的印象，从游戏性明显提升许多，骑着坐骑上山下海，生态的多样性，以及相对于剑盾的明星赛事，我更喜欢帕迪亚地区贴近现实、热爱生活的氛围。尤其是馆主个个都是斜杠青年，真的是笑死我啊！从这些细节都能感受到 GF 社尽心尽力去做出宝可梦珠子，这点非常认同肯定。可惜技术力仍需加强，而我个人最期待的还是剧情加上配音会更有气氛，以及裙子的部分，难得都捏出这么可爱的角色，居然没有裙子，真的是一大败笔。相信有做出来的话，玩家的抱怨可能会少一些，毕竟能帮可爱的女孩子换装嘛。整体来说，撇除优化更新外，从宝可梦珠子得到太多的感动，真的值得一玩，更加期待 DLC 以及第14代更加进化的宝可梦世界。最后，恭喜小智得到世界冠军。在这25年来，曾经喜欢的动漫、游戏、玩具都不复存在，只剩下回忆。童年的儿时玩伴都已长大成人，为了生活努力着，唯独小智25年来坚持不懈，永不放弃梦想。曾经跟着小智一起带着皮卡丘从真心镇出发的我，直到现在依旧喜欢着宝可梦。对我来说，购买宝可梦游戏是投资，投资有赚有赔，可能这次被骂爆，下次可能被战爆，但至少可以让老朋友再度过下一个25周年，不会成为历史的回忆。只要每隔3年再见一次好朋友，花点小钱我也愿意。希望宝可梦能再度过下一个25周年，让我跟孙子有相同的话题。以上是这次的分享，我是伊麦，下次见。